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我是董志喬，向全球各地收看我們節目的觀眾朋友問好，大家平安順心哦。我們這集有4位來賓的鑑賞陣容，馬上介紹他們出場。第一位是前立委蔡正元，喬哥好，大家好。第二位國際情勢專家賴岳謙，主持人好，觀眾朋友大家好。第三位陸軍退役少將李正傑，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以及前國安會副秘書長楊永明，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好。好，我們今天很榮幸有邀請到4大天王來加入到我們的節目呢，就是要深入淺出帶觀眾朋友看懂現在中東情勢的最新發展。好，我們第一個話題要講的是以色列過往非常引以為傲，他們的防空網鐵穹現在要擋不住伊朗的復仇烈焰了嗎？怎麼回事？因為就在以色列宣布呢，他們擊殺了伊朗的國安首長這一位拉里賈尼之後啊，以色列伊朗當然要換得這個非常強烈的報復。他們這個革命衛隊呢，使用了搭載集束彈頭的這2顆飛彈，一個是霍拉姆沙赫爾4型以及卡爾德飛彈，對以色列的這個特拉維夫進行了非常密集的轟炸，也造成了蠻多的死傷的。不過這一次以色列的鐵穹系統跟美軍的薩德系統呢，竟然都出現了一個攔截不了這樣非常密集飽和攻擊的狀況。因為現在這樣的戰爭形態，以及讓伊朗摸索出一套我们叫做打籃球一個術語叫做 high low 配合，外線打到內線。那現在他們也用一個 high low 配合是什麼呢？就是先派動一些便宜的無人機去消耗你這些飛彈，等到你消耗的差不多的時候，中間給你夾雜一顆這種高命中度的真正來造成殺傷力的打擊飛彈。那這樣的一個 high low 組合模式呢，已經癱瘓了美以的反導單元，而且這樣破解的方式，現在在實戰上，不管是之前我們看到俄烏戰場，還是現在的中東戰場，都非常有用。所以可見進入到這個21世紀，真的無人機的戰術已經讓戰場的生態局勢都不太一樣了。未來的應用會不會越來越多？未來這些防空網碰到這樣 high low 的組合，會不會變成形同虛設？我們先請李將軍跟大家分享。首先，這個薩德系統或者是這個愛國者3並不是完全說是100%這個密不透風，不可以這個突破的哈。事實上，去年6月戰爭，我相信伊朗從其中已經找到破解的方法哈。對，我先講第一個破解的方法，在2003年那次的波灣戰爭裡面哈，美軍有一個在伊拉克的基地被愛國者2號導彈哈，這不是更正哈，這個被飛毛腿飛彈擊中哈。那時候，愛國者2號並沒有發動攔截，後來被波音公司去查為什麼這顆導彈沒有發射，後來發現原因是因為它的位置不對，電腦上面授時系統出了問題。那電腦雷達上面雖然說發現了目標，可是電腦上面認為這是昨天的這個昨天發射的飛毛腿，不是現在發射，所以說愛國者2號並沒有去攔截，也因此這個改進以後。改進了愛國者3，所以我們知道這個導彈系統攔截，尤其是這種遠距離的導彈除了說是你要精準之外這個電腦配合還有授時系統也是非常的重要。那我們合理懷疑，伊朗從去年的這種6日戰爭裡面，他是不是找到破解的方法？這是第一個因素。第二個因素，我覺得伊朗這次他的採取的戰術方面是非常成功的。我們一開始看到他擊毀什麼？第一個是鋪路爪雷達，他先將你擊毀了；第二個是薩德系統的雷達系統，他將你擊毀了。也就是說，他將你防空導彈的眼睛先把你打瞎，打瞎之後你沒辦法先期預警到這個後續的發射的導彈，你沒辦法看到的話，那當然你就失去了預警時間哈。你預警時間變成縮短，你原來比如說有5分鐘的預警，現在來講你只剩下1分鐘預警，那當然你的攔截能力、計算能力當然就會差很多。那第三個我認為很重要一個就是，它這個伊朗這次採取的是飽和攻擊，可是它的導彈又是很珍貴的，所以它用這個無人機跟導彈夾雜在一起，讓你沒辦法去判斷，因為在雷達熒幕上面你看到的都是一個一個的光點你很難研判出來哪一個是導彈，這個殺傷力比較強的導彈，哪一個是殺傷力比較弱的這種無人機所以他利用這種方式這個以這個無人機掩護真實的導彈攻擊，這是我覺得伊朗這是第3個策略。第4個策略，它就是導彈之前用的導彈，戰爭初期的時候，他用了一些這個比較老舊型號的導彈先將你的愛國者3跟薩德系統將你這個消耗掉了，等到你庫存這個不足的時候，這時候我們看到這個禮拜開始，我們看到伊朗所發射的導彈都是先進型號的包括到固體的這種推進燃料像
像這個尼斯導彈，它是固體發射的，那之前發射的它是這個液態的貫通燃料，所以固態燃料它的变化机动性就比較大，你要拦截增加它以色列更大的这種拦截的困难度。好，同一時間啊，我們看到伊朗攻擊奏效的背後呢，會不會是也有其他人的幫助？因為現在媒體的消息傳出，俄羅斯疑似提供了衛星的情資，還有這個無人機的技術支援給伊朗。華爾街日報就直接點名哦，俄羅斯呢，因為他們已經俄烏戰爭打了非常多年了，累積非常龐大的實戰數據跟經驗模式，所以呢，就直接把有效的系統提供給伊朗，你就不用走一些彎路了嘛，直接有效，包含情報、包含戰術跟系統整合輸出。那如果這一場美國跟以色列共同對伊朗發動的戰爭被拖到了中長期的話，那俄羅斯在背後撐腰伊朗，灌輸他非常多有用的這些不用走前人走過的歪路，直接有效的模式，包含我們剛剛提到了高低的這樣的一個戰術配合，會不會時間一長，反而是伊朗越來越有利？委員的看法？正確的說法是，《華爾街日報》有時候說是中國幫忙，有時候說俄羅斯幫忙，但是有沒有幫忙不知道。對，但是我們假設他們有幫忙，其實也不為過。但是幫忙到什麼程度？如果只是一種戰術啊、經驗啊，或者是衛星導航啊、偵測情報的一個提供的話，對伊朗幫忙還是很有限。伊朗現在最缺什麼？最缺錢。為什麼？因為伊朗的革命衛隊已經缺糧食跟缺彈藥了，這一點已經是缺醫藥跟糧食，這已經是很嚴重的一件事情了哈。那一個部隊如果缺糧食跟缺醫藥，能撐多久？都一個很值得探討的一個問題哈。所以到目前為止，他們缺的量又非常的大，但是當然缺的不只是這個。那這裡面俄羅斯提供這些什麼打無人機的技術啦，或者什麼這個突破反導的系統的一些技術啦哈，這個那要怪以色列跟怪中東國家啦。你沒有去看看烏克蘭怎麼弄？烏克蘭現在已經發展出一套，你不能說100%完美，大概全世界最便宜的攔截系統，一定的攔截系統。他們呢，把那種空對空的那種導彈哦，那個比較便宜，空对空的導彈改成地對空，然後來打什麼？打俄羅斯的導彈，打俄羅斯導彈，真的太高空的時候，他們就用愛國者來打。是，那如果一般的話，巡弋導彈的東西都是用空對空的導彈來打，效果很明顯、很顯著。就像剛才立將講的，沒有100%可以攔阻的，但是你在防守方面，這一套烏克蘭的這個方法是有效的，證明是有效的。因為你隨便來一個導彈都是上百萬美元啊，再便宜也上百萬美元啊。但是我一個空對空導彈幾十萬美元而言便宜嘛，可攔截得到。那第二個啦，就是說他用一種改裝以後的這種什麼豹式機炮，就是那個西德提供的那種豹式的機炮。提供了能夠有效攔截無人機，這也是證實很有效。那再來呢，他們發展了攔截無人機，就是一種類似一種短程的無人機，但攔截無人機非常有效啊。所以最後呢，烏克蘭用個最笨的方法，找狙擊手都能夠攔截无人機，真的真的哈。而且，所以我們可以很明顯看到，這個俄羅斯的無人機攻擊，事實上整個效能大幅的衰退。但相對的，這個烏克蘭也不只有防守而已。你看到無人機不是把這俄羅斯的什麼煉油廠都炸了嗎？哦，所以兩方面無人機戰爭，誰怪你美國跟以色列沒有看看那人家經驗是怎麼學的哈？不過那一套倒是蠻適合台灣的，大家去學一下哈。所以對於這個伊朗哈，他現在的問題就是害怕繼續持續的大轟炸。但不管是美國、伊朗繼續大轟炸，繼續進行斬首行動，對伊朗當然是很傷。那現在只是你防禦能力很差哦，一下怕那個什麼極速炸彈啊，一下怕那個哈。但是那個是有宣傳效果，真的對削弱以色列的戰力是有限。但是恐嚇波斯灣國家是有效的，能源價格上漲對俄羅斯是100%有利。所以俄羅斯可以在這方面累積很龐大的籌碼。所以他表面上我沒有援助伊朗，私底下塞好處給他，這很正常的。了解。
好，就像剛剛委員講的哈，現在大家最怕碰到的利益就是石油跟天然氣，因為你中東國家轟來轟去，這畢竟都是區域的戰火。但是你一旦碰到能源，不好意思，全球的民眾都要為此買單，這才是大家最痛的地方。現在以色列直接打擊伊朗跟卡達共同有的南帕爾斯這個天然氣就直接威脅到伊朗國內70%的天然氣來源的一個銀根了，同時也損害到卡達的利益。毫不意外呢，換來了卡達的震怒就說以色列你這個行為真的是非常危險，不負責任。那伊朗更揚言呢，要報復所有的這個波灣的油氣設施。但是攻擊公共能源這麼大一件事情，美國總統川普他竟然說 I don't know， 他竟然說我不知道這件事情事前不知道，這就有點耐人尋味了。究竟是川普在裝蒜切割還是攻擊伊朗的這個主軸？現在美國已經是被以色列牽着鼻子走了。那賴教授，你覺得是川普究竟是在演戲，還是說以色列真的現在要繞過他了？我個人認為川普也不算在演戲，但是我覺得他的這樣顛三倒四會讓媒體不知道該怎麼做新聞。因為在以色列攻打這個伊朗的能源設施的第一時間，對，美國那邊就傳出消息來，說川普知道，但是川普本來是不同意，但是後來同意了。然後，但是只跟以色列說僅此一次，那下不為例。然後後來華府那邊也放出信息說這個美國為什麼會同意？最主要的就是因為這樣的話會向伊朗釋放出一個明確的政治訊息，說不同意你封鎖海峽，也就是說你封鎖赫爾木茲海峽，那美國跟以色列未來將會好好的把你最大的油氣田，全世界最大的油氣田，而且也影響伊朗民生設施跟海外最嚴重的油气田，把你摧毀。所以等於是告訴你說，你如果再繼續封鎖，我們會這樣做，但是呢，我們不會再打你的設施了，除非你不要封鎖，也不要報復。這個是之前放出來的消息，很多媒體都報道了。對。結果現在又改口了，說事先不知情，而且卡達也不知道。那為什麼會說把卡達談進來呢？因為這個油氣田是伊朗跟卡達合作的。對。也就是說，由於卡達在石油轉型這個部分轉向以油氣田也就是以天然氣作為它的一個經濟的重要產業的時候，它轉型成功，所以它的技術、它的開採的效率是比一般的石油公司還要成熟、還要好。那也就是它跟伊朗合作就在這塊油田，那就在這塊油田，當然對卡達來講的話，你攻擊伊朗油田等於是攻擊我的油田，當然他第一時間就表達震怒、表達反對。可是伊朗不吃這一套。伊朗認為你們可能根本就是合謀，而且伊朗之前他也用油田的方法來牽制美國跟以色列的動作，也就是說，在出戰的時候，伊朗就說，如果你打我的油田，我就打，因為我打不到你以色列嘛，對，我也打不到你美國嘛，可是我可以打你跟美國有關的石油公司的海灣國家的油田，那這個可以吧？那這個可以因為我傷到中東地區的國家的油。那就傷到你美國國家的石油公司的利益，也就影響到你美國的利益。第二個，我一打的時候，石油價格就往上漲，對，往上漲，那你美國的合理的價格，對你最有利的價格是60在80塊。為什麼60呢？因為頁岩油是55塊的成本，所以60頁岩油才有利潤空間可言。但是如果超過80的話，物價通貨膨脹指數壓力太大，對美國來講不是一件好消息，對全世界不是好消息。所以對美國來講，他希望控制在60在80，可是問題就是這一打一定突破100。对，這一打一突破100，然後目標上看150，伊朗看是200，那這個對於國際間的能源價格，對於美國的物價的上漲，對美聯儲的降息都是不利的。美國當然不同意嘛，所以我們可以看得出來，對川普來講，他反反复复會放出一個什麼訊息？這個訊息就很明確了，就是原來美以同盟是一個有問題的同盟，也就是以色列可以繞過美國，單獨採取行動。如果按照川普第二次所講的說法的話，那也就是誰是老子，誰是兒子嘛。川普是兒子，內塔尼亞胡是老子嘛？老子行動不用經過兒子同意，但是兒子行動要跟老子報備啊。那所以我覺得很明顯的看出來，就是第二次講的
就是老子跟父子是的關係了。是，所以媒體現在散發出這樣的資訊，確實有點耐人尋味。我們繼續問一下楊老師，怎麼看以色列這一步是刻意要引爆全面的能源戰爭哦？要讓它失控到一個擴大到一個不能控制的狀況，然後迫使美國之後想拍拍屁股就走了一個退潮嘛？這兩天《紐約時報》有篇文章了，它的標題就叫做“這是一個人的戰爭，不是川普，是內塔尼亞胡”。也就是從戰爭爆發的當下，其實美國的國務卿盧比奧就親口這麼說。對，後來他這麼否認。他怎麼說？他說，因為以色列在發動攻擊，而且認為伊朗可能會在下個禮拜用核武攻擊以色列，所以我們必須要攻擊伊朗，這是防衛性的先發制人。隔了一天，他馬上改口，發覺根本不是這麼回事。因為川普說，你不能說是我們跟着以色列，哦，川普才是做決定的人，所以很清楚，基本上這個戰爭後來在美國拜登總統的國務卿克林頓也出來說，24年的時候啊，以色列也用了2次要引拜登政府來去打伊朗，分別是在敘利亞的伊朗大使館被炸，還有呢在伊朗德黑蘭的哈馬斯領袖被炸，還記得嗎？那這2次其實拜登都說不會介入而且他要求以色列不可以打，因為他們彼此有交換。就是跟伊朗之間相互的攻擊，用無人機跟飛彈。後來美國去幫助以色列，但是沒有打。結果呢，川普2次，去年打伊朗的核設施，你打核設施還說得過去吧？從美國的角度，從 MAGA 的角度，但是你這一次去整個攻擊伊朗，就造成現在已經尾大不掉，而且難以脫身的這個戰爭。那不只是剛開始，我們看。當他的第2波的時候，當他去打那個拉尼賈尼的時候，不就是以色列看到很多這個川普的官員已經開始反對他，然後北約都不願意去支持參戰的時候呢，其實他又開始在做斬首，然後呢，他又開始在打能源設施，使得美國呢越來越深陷泥沼啊。不過大家現在相信川普有一天很快，希望他能夠有這個有限理性能夠知道這個戰爭不能再打下去，再打下去就變得可能另外一個越戰或另外一個伊拉克戰爭，要趕快這個抽身。是，好，說到這個可能會演變成越戰2.0，我們待會有更多精彩的討論。我們繼續要看美伊交鋒，美軍可能會派出地面部隊要幹大事嗎？還有就是荷姆茲海峽怎麼能夠成為伊朗的一個溫泉氈之一更多精闢的觀點，我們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